那这些百家里面，您特别喜欢谁啊？诸子百家里那面，诸子百家，我最喜欢还是孔子还是孔子啊。我还是喜欢最喜欢孔子，温和坚定的楷模。还自嘲，还自嘲，还喜欢到河边吹着风、晒着太阳、游完泳、唱着歌回来，是不是？这不都是挺好的事儿？但是温和不意味着就是说。好像是全鲁班的哈，逆来顺受。其实温和就是说，你看你的外表很温和，可能有时候很随和，但是碰到一些很大是大非的原则上，他很坚定，他不跳来跳去。我是很喜欢这个词儿，就是温和而坚定。我突然外头变成暴躁而摇摆，那怎么办？外面很暴躁，内在又很摇摆。我觉得你有时候你自己拿自己的天性也没办法，但是暴躁，我的感觉还是，要有所节制。就是说，可能有些人很容易发怒的人，他有个座右铭放在那里，制怒，老是想着他要制怒哈，可能会好一点啊。原来印象挺好的，原来是读者嘛，我一直以为这是这么安静的一个人，应该可能要70、80岁了呀。后来我才知道他不是个老人，很帅，很遗憾，很遗憾。你看我的作品吸引不到女孩，但是真的很吊诡的，因为我在重新看《良心论》嘛，94年出版的嘛，才40岁啊。94年，对，你想这个人写《良心论》，这个人怎么也60多了吧？就他的他有这种他有这种我你看反差我们相似的这个感觉，对，我居然好像沉淀了很多年，挺近的，您觉得性格和知识是什么关系呢？我觉得性格有就是一种驱动力，驱动你，更喜欢什么样的知识。后面命运也会改变，一些比如环境啊，或者说什么哈，但是天性是更根本、更原初的。幸运的人，他最后都是实现了他，小时候的愿望。你要是小时候什么愿望啊？就做一个图书管理员了，真的啊，就爱读书读到这个。就是我小时候是有一个很大的原因，就是说无书可读，就书的来源很少。就在江西的那时，小时候那时候是吧？对对对，十几岁的时候，再大一点就是看林人，可以自然和大自然在一起，比较野性。如果又有书的来源，又有看书的时间。啊，这不很好吗？你不是现在全都实现了？实现了，你这么完美的人生啊！你这超额的实现了，哇，太过分了！这个超额实现了，超额实现了，因为我就想读书嘛。在中学的时候，我干过一年农活，然后我毕业以后第一年就是做工人，然后又在军队里，待了10来年，有比较多面的阅历吧。就是想着怎么。能够上学，能够读书，那时候就要自己怎么克服啊？就只能忍着，是忍着，时间慢慢治疗，也幸运的在这个过程中，总还是有些书可读，总有些让你透气的空间。那个时候，现在回忆起来，有哪些，比如说书也好，各种是一个透气的空间，让你哇，是有这种。我觉得有时候就是一本简单的书，你好像还是能在里面找到一些美的东西。当然还有一些就是那个，你比如看《拿破仑传》的时候，当时有一个情节对我印象挺深的。有一次征战归来，夺得胜利，在阳台上，底下的群众欢呼，然后他出去了，跟他们挥手致意，但是他转过身去。咕哝了一句说：“这些笨蛋。”这个对我影响很深。我心想，我会不会是这些笨蛋中的一个呢？所以就想开始想，你要有你自己的思想。自己的思考。你认为某种行为是正当的，但是处于某种特殊的社会形势，你会发现好多人不敢做这件事情。
这个时候呢，如果你做了，你体现出你的道德勇气。对于一个思想者，道德勇气有多重要呢？思想者，思想者也是各式各样。思想者在勇气上和常人差不多。不是有一句话见义勇为的多是什么土狗辈？仗义每多土狗辈。想得更多的那些，书人秀才，他需要的是另一种勇气。对，表达真相或者真理的言论。但是我们不能奢望所有的思想者、知识分子都表现出这种勇气。我们只能说很敬佩那些表现出道德勇气的人。如果没有表现这种勇气的人，是有点遗憾，但是呢，更多的还是批评，让他们不能够、不敢发生的制度或者社会的现实。我觉得还是应该分清主次。他们是要拍咱们人生走下坡路是吗？哇，下面就看又不一样，看海浪。老师你看，又不一样，又感觉又不一样了。好了，南海水确实好，老毛他们都知道。这个大海啊，是好像看起来是单调的哈，但是又永远让人不枯燥，这还是层次还总在变化的啊，这只是它不太让你亲近它，就是只可观看不可亵亵玩。因为政治哲学和人生哲学哪个更有诱惑呀？我觉得还是人生哲学吧。政治哲学也许像大海一样的，你要驯服它的狂蹦，经常被它吞噬。其实关心政治最好，就是希望大家最后大家都少关心政治哲学。但人生多丰富哈。人生有的是，就像我说的森林一样的很多幽密之处，是不是？包括您最初研究这个伦理学里面，就是这个对这个技术的崇拜，后面那套哲学其实是不是就是那套功利主义的哲学？对，功利主义它确实有这个倾向，就是说它太强调效率，就包括是道德选择，就好像我们都是这种功利主义的俘虏啊。你上伦理课不都有那种选择吗？一辆火车冲过来，这边五个人，那边是一个人，把这个火车搬过去，然后可以撞一个人，让五个人活下来。我问他们，你们会怎么选啊？我就让车该怎么走怎么走，就不选。就可能撞死那五个人了，就它自然发生，我也是那五个人，对，选就那五个人是吧？就是直接撞那五个人，直接撞五个人，跟那一个人是无辜的呀。他们两个人的观点是，如果在哈佛讲课的那个视频上看到，大多数人是跟你们的选择相反的，那么就是你们在一开始就坚定不移的遵循了义务论的观点。就是康德那种观点啊，就是刚才他说的，那个人是无辜的，这五个人虽然是他死亡是很可惜的啊，但是呢他本来就在那条列车的前进线上啊。他们这么高级吗？我们摄制组有那么高级吗？可能你们已经想过了，和你们就是啊，搞得自己都这么厉害，和的反应不太一样。但他后面还有两个例子哈。第二个例子就是把一个胖子推下去，阻挡住列车。对。然后第三个呢，就是说，一个医生把一个比较良好的人器官都取出来，当然这个人也就要死了哈。救了其他五个人。救其他五个人一致。
这三个结果都是救无死医，但是在后面两个例子反对的人越来越多。嗯，变化发生在哪里了？就是这个随着行为究竟是谁的行为，以及行为的对象或者受害者在多大程度上卷入了这个事件。那么当司机搬下方向盘，不管怎样他是加入了一点主动性，在某种意义上是他的。嗯，推胖子更大程度上是一个无辜者。嗯，他现在在铁路上都没待着，到了这个就是说器官杀一个人器官分配给五个人，哎、嗯、你怎么能够替代他做决定哈、啊、世界是不是要大乱了、嗯、你分不清什么是谋杀什么是善意，有时候是很残酷的考验。要是您呢，您如果我们想象您在那个位置上，我啊，嗯，我可能会有一点犹豫，嗯，那么这种犹豫就让我错过了可能选择的时机，是不是？嗯，因为功利主义一个要命的问题就是说，它可能或容易啊，仅凭结果来判断是不是正当的。嗯，他太强调效率。嗯，就最近几百年几十年就发展到如此的地步，这又有点让人害怕了，我觉得。这种技术崇拜会对人自身对自己的看法，对人的社会自身的看法到底会带来什么样的一个影响呢？二十世纪以前到当代以前、嗯、几乎不会强调人是碳基生物。碳基对。以前我们对这个不敏感，直到出现了好像或者将要出现了硅基生物的时候、嗯、我突然一下敏感，哦，我们是碳基生物、嗯、我们有这样的脆弱性。嗯，你想想我们这些能力是跟我们是碳基生命很有关系，我们的很多美好或者爱的能力，海誓山盟都建立在我们的生命，嗯，肯定要消失，所以才珍贵，嗯，但是现在变化太大，人工智能、超级智能，它可能取代人，真的？您相信真的可以吗？我觉得有可能，嗯，啊，我们现在只是有在一些专门领域里面，你比如说。阿尔法哈打败人类的冠军，但它不是全面的，比较偏科啊、比较偏科就是说、嗯、如果它全面的超过人类就有可能替代人类，但人的复杂性真的，人那种复杂性真的可能被替代吗？被超越吗、嗯、这恰恰是你的误区，就觉得它能替代人的感情吗？它能够有人的那种丰富性、灵感、直觉吗？嗯，没有，我也同意没有。但是，它不需要控制我们的灵魂，它控制我们的身体，在某种意义上就是控制我们的全部。它就是把你当一个物体看待，消灭你的身体就够了，嗯、你就不存在了。你历史上，你哲学家手无缚鸡之力，经常被那个大街上一个莽汉都可以把你给揍死，是不是？而且历史上充满这样的时刻，是吧？对呀、啊。问题是我们不会意识到，不太容易意识到这种危险。还有基因的改造，慢慢使人变成半硅基、半碳基的生物，嗯、然后再好就全硅基的生物都有可能。嗯，我怎么被您说的一下子不知今夕何夕，对，不知道我们现在处在哪一个点上。嗯嗯，如果有的思想体系它脱离了人性和人道，嗯，就会带来很多问题，甚至你不如那些健全的孔子那些健全的常识更可贵、嗯、我们从事哲学有时候要
防止自己过度膨胀。嗯，好像这个世界这个时代没有哲学就不行了，大家就没有思想了，不是这样的。我可能现在可能会贬损我自己，但是也可能贬损到一些同行。我觉得哲学也没什么了不起的啊，没有哲学大多数人至少这样过日子过得不错。如果你一种哲学变成一个错误的意识形态，你只会过得更糟糕。发现自己思想的兴趣，比如一开始因为各种思潮都进来嘛，你读各样的书，包括您说怎么一下子就从比如萨特到了帕斯卡呢？这个东西怎么？你像对帕斯卡的兴趣，就是人是一个思想的芦苇，就是很早我们就读到这句话了。嗯，然后你再看看他的生平，39岁，嗯，就去世了，但是他已经在思想、信仰、文学、自然科学都留下了非常杰出的成果。嗯，这个人太吸引我了。太吸引我了。现在不断的回忆起来，比如这句话，人是会思想的芦苇，这里面的什么历练让您那么触动呢？我觉得有过一些人生经验和阅历的都会感觉人生生命是脆弱的。嗯，但是唯有思想才使你感到你高出于其他的物体。用帕斯卡话，人有永远的向上心，追求无限甚至，但是人又两腿又陷在泥里，内心啊就是很混乱，甚至很多阴影。他把现代人的危机写得微妙微肖，处在一个荒岛上，周围那么多不确定的因素，唯有具有信仰性的思想，超越信仰的思想，他觉得才能拯救人类。哇，现在这句话感觉更充分了。现在在这个时候，我们被一群信息、被一群崭新的这些智能的东西围绕着。巴斯卡的时代，他只能说危机出现。那现在过了几百年，你给的社会更加物化了嘛？人们的追求、议论有一个翻天覆地的改变。所以这个我估计巴斯卡，他如果活到现在可能会感到更为巨大的悲哀，不像培根可能会感到巨大的欢喜。觉得新工具、新世界，对啊，远比我预测的更为辉煌的出现了。但是帕斯卡肯定会也会感叹今天科技所取得的巨大的成果。但是他肯定觉得跟上帝、跟无限和永恒比较起来仍然是渺小的。而且人可能会第一次遇到了不是外界毁灭他，而他自己毁灭自己。因为人类他无法控制他自己。他的欲望、他的非理性的情感、工具理性的畸形发展，他没办法控制，没办法控制的结果就可能走向一条自废的不归路。你看你一忧虑就被飞机的噪音给盖过去了，所以忧虑是听不到的。对啊，忧虑，就是忧虑的人，我觉得他最好不要跟人谈忧虑，是不是？他本来挺快活的。你说一大堆忧虑的事情啊，何必呢？是吧？当然，你可以采取另外一种方式，愿者上钩吧，就是，有可能是这样的。你看。极力想让我们欢乐，就我觉得我们从那个到赶到这儿无处容身，被这些欢乐的声音赶的啊，强迫快乐，让他们欢乐一下。对，您喝口水。等等，他们原来有一个很可怕的设想，哪天突然控制世界的通用智能机器，突然想到他的使命就是不断的制造别针，他会把所有的可以利用资源都来生产别针，包括人哈，包括动物，包括其他，他可能会追求一种最大效率化的原则，所以这个世界就成为一个别针的世界，所有的材料都变成别针的原料。好想调一杯
调一杯酒叫末日啊，我们作为碳基生物最后的挽歌，能调一杯末日是什么感觉？哎呦，不好喝的调酒，饮下这杯毒酒吧。对，嗯。像这里的生意还可以吧？不是，硅基生物都马上取代我们了，我也无所谓了。无所谓了，你一天都看到破罐破摔了。其实只要我们存在一天，就过好每一天吧。哎呦，这让我这样，也许这个我们最害怕的东西，甚至不会来临呢。你现在安慰我一下是吧？其实我们的很多忧虑，但因为有这样的思想家，其实觉得是到时候机器代替人，这是又一个伟大的进步。嗯，但是我说天啊，我们是人呐、啊，虽然说我们很脆弱，但是我们毕竟创造了像唐诗宋词、波尔斯泰、托斯托夫斯基的小说、绘画这些音乐、雕塑哈，尤其是轴心时代以来创造的这些精神文化的财富，这些东西我还是觉得很珍贵啊。嗯。如果是万一这个人工智能支配世界的话、这些东西就毫无价值了，变得就可能就毁了。嗯，连哀悼的人都不会有了，连哀悼他们的人都不会有了，那还是觉得挺帅。如果从个人来说，其实无可住居，尤其到我这个年龄，整个一生也就剩下的就这些日子哈。嗯，就像罗素，他那时候担心的核大战爆发，其实他已经九十多岁了。但是他还是忧虑，对已经产生的文明成果可能完全毁灭，感到忧伤吧。如果这个新的技术用硅基部分来改造你，让你的意识可以存续下去再用200年，你愿意吗？看着这些变化，300年，我还真没有想过这些问题。如果看到是这样，它肯定要毁灭哈。我可能宁可不看到，挺难受的。宁可不看到哈。我喜欢你是寂静的，仿佛你消失了一样，你从远处聆听我，我的声音却无法触及你，好像你的双眼已经飞离去，你从所有的事物中浮现，充满了灵魂。为什么聂鲁达这个诗您这么喜欢？就是说当时离开南极的时候哈，我们去参观聂鲁达的纪念馆，就在海边，就刚刚离开南极，其实心里有一种很惆怅的感觉，就是这个告别好像是一次永远的告别一样的，而且南极了，不知道躺了千百万年，躺在那里，这好像是一个没有人类之前的世界，甚至还可能是没有人类之后的世界，它就是那么寂静的，他对我们无所谓，但是我们对他有所谓。现在我们有时候好像面对这个无望的恋人一样啊，他对你无所谓啊，对，然后你对他特别上心。对，我们是对他有一种依恋，在那里是很容易感到自身的渺小，来自人类的渺小，在某种相对人的一生来说，大海都不视为永恒啊，大地也不视为永恒，意识到自身的渺小，是不是也蛮释然的呀？但尽管释然哈，也还是有一些惆怅，甚至忧伤，但是呢，你宁愿要这种忧伤，而不愿意将它和快乐交换，当比如说，您这些年在考虑这些问题嘛，人类的未来怎么？如果现在我再问您，会怎么重新看待当年，比如说翻译正义论的时候，然后关心一个社会的制度的建立、伦理的建立，就这些更跟现实相关的这些东西，您会有一种
会什么感觉呢？对，我觉得是，就是说有这样一种思想，你就不会太执着于我一定要，甚至在有生之年，嗯，一定要实现一个非常完美的理念或者模型，嗯，啊，或者我们退一万步说，即便有完美的或者接近完美的，最终也不复存在，嗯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以某种比较超脱的态度进入其中，但是又超脱其外。我们要当然要尽力争取一个比较好的社会，嗯啊，但是呢，如果实在争取不到，嗯，或者在你的有生之年争取不到，你也安之若素，嗯，这个在《沉思录》里面就反复提到的。但是这不影响他履行作为一个罗马皇帝的职责，嗯，作为一个罗马公民的责任，嗯。他依然是素性夜寐，所以我觉得可能在内心达到这样的平衡会是比较好的，既超脱又投入。嗯，是，我看那个这是真实的事情还是传说？就是说苏格拉底在临死之前在监狱里他练习长笛嘛，嗯，然后别人说你明天不要被处死了嘛，他就说我这个时间正好练一首曲子嘛，非常镇定的来面对这个一切，而且在是充分的完成生命中的最后一刻。对，不是在那里哀天忧人，只要活着的时候我去展现我的智力或者体力，嗯，或者学习能力，这都是挺好的。嗯，好，呀，我坐的腰疼，那你是不是休息一会儿？休息一会儿，还是正好休息会儿，活动一下。嗯。嗯，当爱与正义发生冲突的时候，怎么判定啊？爱与正义发生冲突，这个题目好像太大了，要有一点具体的，例子就好。对，找点例子对。我想起加缪的一个例子，嗯，他有个剧本，当时一些革命者要暗杀那个公爵还是大公啊？嗯嗯，我有印象。对。突然发现他旁边坐着一个小孩，嗯，这个时候就犹豫了，就丢不丢炸弹过去？嗯，后来就没丢，回来就讨论、反省、检查，激烈的争论。你是要爱这个孩子，就丧失实现正义的一次机会，嗯，还是不管怎样，为了正义，哪怕孩子也可以杀死，嗯，这就是爱和正义，这是一个例证。那您觉得呢？你说正义是为了什么？嗯，有时候还是为了生命。嗯，可能为了爱吧。嗯，是吧？嗯，那么在这个例证中，可能还是更多的趋同于就是爱更为根本。嗯嗯，就包括那些革命者认为要创造一个普遍的爱的世界和社会、嗯、哈。那么是不是就为了这个？哪怕他是一个大公的孩子，但他毕竟就是孩子。嗯。